后发现弄不出去。哇，好可爱呀！好吃吗？这么硬的我来来来，这里。我看到他眼珠了。看不到他眼珠？看不到他眼珠。没有黑眼圈。他眼珠其实很小的，其实没有黑眼圈。为什么那么配合的？这中间就是大家吃。你看他们处理。看了。它便便。哪？黄的。这是竹香。它便的。把竹子吃的基本都变成了。竹子里面没有什么营养。太高了吗？应该没有什么4分钟。嘿嘿，累是吗？他们这样吃多久啊？来麻雀，这个也是麻雀。我以为他吃竹叶，他竹子也吃。他吃有盐的呢。它只是里面的丝。鸭有多硬啊？请问？别不脏，找出来这个来。